收您50元。再见。您好，收您50元。再见。孙燕，你这样能够来不来？要被你撵掉下去外去。这点钱是老板给您的，这个多少年了，等出来？好像5年应该是，啊不晓得，那长得漂亮有这个人。这个买2个的，蛮新鲜的。俺都吃得掉个啦，毛毛都来掉个。不好啊，还配一天啊？嗯。那地址不等。出门啊，不乖个。房子。房子。谢谢。俺幼儿园上去的那个1个星期开没家长的，俺妈这个幼儿那个老师么，每天要问我，我都怨啥？我估计家里都怨这个。哎，徐浪，人家不是你媳妇陪家长一个吗？啊？不对呀，哎，行了，人家什么几岁就没来呀？跟妈妈的。
前面有点水流啊，去倒进去倒一记就好。谢啥？而且刀子拿的有点多啊。好的。谢谢。我今朝人有点不大小，毛毛好啊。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星期天是有空啊。啥子事体啊？阿爸刚刚搬进来，遇到了有个家长没开有星期，我好好当阿妈去参加一次，阿爸去包长途去嘞。娘妈？局长帮忙的。我没去。人家平常没哪个东西噶，最小就好啊，不能够妈妈，最刚才嘛。平常辰光，我也在介小啦。妈妈，等一下啊！老妈妈，考虑到新郎刚刚走的流水地方没有声音，所以要得想这一点想啊，你肯定是在这个房子。老妈妈，老妈妈，你蛮早的，我口口。自己来好。我这有点漏个，没准备够。偷阿鱼啊？就等2声，你说下第二个要好吗？你等下下啊。喂，你好。阿子，明朝面试啊？不好意思啊，明朝我没时间。侬屋里向还没整理过啊？跟伢第二个讲，从头到伢子跑来跑去，耽误上了，懒得动啊。你爹不来屋里向？是从头到伢屋头来也不来个，自己不下。谢谢。哎，搿个是你小个辰光啊？考上去后嘛，我觉得头一毛口进去就觉得有点像阿妈，特别是小辰光，我也不晓得这些小东西。哎，明朝老师来个辰光，我也在搿喊呢。平时你爹也在搿喊呢。哎，自家喊个。
阿郎好啊，阿郎，阿妈别得介喊了，后头就郎有句啥个喊。阿郎，对对对。明朝老师来个辰光，要么到后屋里向去好啊？爷搿道口上去好像有点冷清。无所谓个啦，大多也没啥个。几点了，对？哦，没这个这电视变了好啊。哦。哎，你个家好像有点大啊。是有点大个。其实啊，你搿点日记抽刚刚好。是不是平时不好煮吃饭啊？那吃点桃子。马铃薯哎。哎，你搿件大褂高头画的是啥个东西啊？其实，绝望中的女人。啊？是刚刚那个啦。哦对，上面是啊，本路过，还有啥子学校啦？有点忘记掉了。阿郎。这么本来都是肉嘛，现在。我们一起吃晚饭好再来过来吃。啊，搿么行了妈妈，搿么送得搿多好啊。啊，行了，好好教我个啊，要记住保持个，要对得起㑚妈对你个培养个。行了，小人啊，有聪明个。养妈人家。好的好的，搿么我先去啊。啊，搿么再来，那是再来啊。你是这样想的，今朝吃嘛就有正海饭了嘛。我今朝包了点饺子，你等马先到屋里向去吃啊。你飞机也不去，德行也不会，有了一个儿子养是个啊。你先来看，是这样。鱼啊，这是这狗2年好活。等我搞你搞起来，我甘心个兄弟搞你啊！你只有丈夫要离跟。看什么我狗有点。啥东西啊？啊？你不得干，你好追啊！快点，你回去。开错。
李子怡啊，张科长，据同事反映，近3个钟收款收据有问题。基于这个情况，我去跟领导讨论过，决定直接辞退你。来，请坐。那这照片刚才就领哪去？梅姐生了个姐夫，当个小人。是上日子买的那个啦？不是个，上日子梅姐那个是俺领导。我跟俺姐夫已经离婚5年。那小人呢？那相当于要有老师个啦。我欢喜得小人才对的。哎，你不是要帮我拍照片啊？那么去换件衣裳啊。啊。搿件要自家爸爸啦，我付他为你。小就好啊。价钱啊？太贵啊！要么收啊，我小都费小啊。啊！